刘邦吃尽了逃跑的苦头，最终却被刘邦赦免并得做高官。而曾经放过刘邦一马的丁公，没有换来刘邦的报恩，却迎来了一个被杀的悲剧命运。同样是刘邦的宿敌，为什么这两个人的命运会如此不同呢？河南大学王立群教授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大风歌》第19集《冰火人生》。项羽死后，他的部下们也是树倒猢狲散，各奔东西。项羽的这些部下个个能征惯战，当年都有把刘邦追得四处逃窜的战果。此时的刘邦已经拥有了生杀大权，不管是为了政权的稳定，还是为了出气，他都毫不手软地向项羽曾经的部下发出了追杀令。然而令人不可思议的是，曾经把刘邦逼得节节败退的季布却被刘邦赦免，曾经放过刘邦一马的丁公却成为了刘邦的刀下之鬼。那么项羽部下的命运为什么会如此不同呢？究竟是什么决定着他们的生与死？河南大学王立群教授做客百家讲坛，为您讲述系列节目《大风歌》第19集《冰火人生》。在项羽自杀了以后，项羽的部下是溃散了。在溃散的项羽部下中间，有几个人那是刘邦点名要追杀的。其中第一个就是季布，因为季布在刘邦看来是非杀不可。季布曾经作为项羽的部下，多次奉项羽之命追杀刘邦。所以刘邦在和项羽作战的几年中间，多次吃季布的苦头。所以项羽死以后，刘邦称帝以后，不单是追杀了田横，而且要追杀其他的项羽的部将，季布就成为第一个被追杀的人。那么季布这时候在哪儿呢？项羽死以后，季布就潜逃了，他逃到一个周姓人家藏起来。但是刘邦的追杀令是一定要查到季布，所以这个追杀令我们可以改一个字，不是追杀，而是必杀，一定要杀季布。所以这个周姓人家在掩藏季布的时候啊，就告诉季布说朝廷追得非常紧，按照这么一个追查线索，很快会追到我们家来。所以你的情况非常急，你要是相信我，我给你献上一计，解救你的危难。你如果不相信我，认为我是想把你赶走的话，那么我愿意先自杀。所以季布听完以后说，我相信你。他说，你既然相信我，就按我说的办。这个姓周的人啊，就把季布的头发剃掉了，剃光，然后脖子上戴上个铁链子啊。这在古代有一个专有的词叫坤钱。这种打扮就是奴隶，再穿上一个粗布短衣，把项羽手下的一个大将打扮成一个奴隶。然后呢，这个周姓人家的这个主人呐，很有智谋，他叫上他家里的几十个奴隶，给这个季布混到一块儿，坐上了大货车，去找到当时国内就是鲁地有一个非常有名的大侠叫朱家。找到朱家，到了朱家家里以后，这个周姓人家就把这个季布推出来，告诉朱家说，我要把这个奴隶卖给你。朱家是个大侠，朱家很聪明，
他一听这个周姓人家说要卖这个奴隶，他看了一眼，他就知道这个人绝不是一般的奴隶，这个人一定是刘邦正在追杀的项羽手下的大将季布，就付了钱买下来了。这个姓周的就带着他的奴隶回去了，季布就卖到朱家的家里了。卖到朱家家里以后，朱家就把他儿子叫过来，交代了2句话。这2句话是：田氏听此奴，必欲同食。这个田氏是什么呢？田是田地啊，氏是事情。田氏翻成现代汉语说就是庄稼活，地里的庄稼活。听此奴，意思就是说，这个奴隶卖到咱们家里来，这个庄稼活他干和不干，干多干少，什么时候干什么时候不干，你不要管，听他的，这叫田氏听此奴。第2句话，必与同食，一天3餐你要陪着这个奴隶吃饭。交代他儿子，因为他知道这个奴隶不是一般的奴隶。儿子谨遵父命，就在家里招待这个季布，然后朱家就坐了个轻便的小车，直接，因为季布从山东啊，他要跑到洛阳，因为当时刘邦在洛阳建都的，跑到洛阳去找一个人，这个人就是我们多次提到过的刘邦的一个亲信滕公。这个人的职务是太仆，就专门给刘邦开车的。太仆是9卿之一，也是刘邦最信任的人。其实这个人的原名叫夏侯婴，但是史书一般称他为滕公。他在楚地的滕县，刘邦封过他做县令，所以叫滕公。找到夏侯婴，朱家就自报家门，说我是鲁地朱家。夏侯婴这个人当然早就听说过朱家在江湖上的大名啊，朱家是大侠，在江湖上非常有名，所以夏侯婴就知道朱家一定有事相求，就留朱家在自己家里，好酒好肉款待了好几天。几天以后，这个朱家也就不再转弯子，单刀直入，就问了一句话，说季布犯了什么大罪，皇上一定要抓着他，非要杀了他不行。直接问滕公。滕公说，他这个事儿呢，是因为季布在做项羽手下的将军的时候，多次搞得皇上十分狼狈，所以上愿之，必欲得之。所以皇上对这个季布是恨之入骨，所以项羽死了，非要抓住他。这是朱家问的第一问。朱家紧跟着问滕公问的第2问，那么您看季布是个什么人？滕公说是个贤人呐，是个贤者。然后朱家就一口气给季布讲了4条。第一，忠于自己的主人是臣子的职责。季布作为项羽的部将，他忠实于项羽的命令，打得刘邦狼狈不堪，那是他应该完成的职责。你作为一个臣子，你不执行你的主公的命令，那行吗？季布执行项羽的命令，不是他的错，是他忠于职守的表现。这是第一点。第2点，项羽的部将，你刘邦能够杀得完吗？第3，不能够为报私仇
岂一定要追杀一个人？你皇上刘邦，你恨季布，不就是因为季布多次打败你，打得你狼狈不堪？你想报你的私仇，出一出你心中的窝囊气，为了个人的私怨去追杀一个人，这不损害皇上的形象吗？你刚当上皇上，显得你的胸怀非常狭隘。第四，不能够逼人太甚。你想想，现在汉朝建立了，北边有匈奴，南边有南越，像季布这样的人，你给他逼急了，他不北走匈奴，就南下南越，万一逃到北边南边，都是你的大敌。你想想历史上曾经出现过一个楚平王，他追杀这个伍子胥，追得太急了，把伍子胥家人杀了，然后追杀伍子胥。伍子胥后来逃到吴国，逼得太急了，伍子胥逃到吴国去了。伍子胥到了吴国以后，取得信任，带着吴国的军队又来打楚国，攻陷楚国的都城。楚平王已经死了，伍子胥为了报心中的这个怨愤掘坟鞭尸，把楚平王的尸体挖出来，打了300鞭子。掘坟鞭尸楚平王遭此大辱，就是因为他逼人太甚。一口气，这个朱家给滕公讲了4条。讲完，朱家给滕公提了个建议，说您看您方便的时候，能不能把我说这几点原原本本的给皇上说一下？我够不着嘴短，你的嘴够得着，是吧？你替我把这个话传达一下。这滕公一听就明白了，朱家的家里边一定藏的有季布，否则朱家从山东跑到洛阳来，干嘛在家住了几天讲这番话？滕公就满口答应，朱家就走了。刚好过了不久，有一个合适的机会，然后这个滕公呢就把朱家讲的这4条原原本本的全部告诉了刘邦。刘邦一听，打了个机灵，然后立即下令赦免季布，不追杀了，然后亲自召见季布，封季布为郎。后来季布一直做到中郎将做了西汉的一个很高的一个将军刘邦听朱家的，其实根本的原因就在于朱家的这4条讲这4条，表面上看条条都是为季布开脱，但是暗地里字字都是为刘邦着想。他话说得非常巧妙，我们可以简单的分析一下。第1条，忠于自己的主人是臣子的职责，这句话刘邦能不同意吗？刘邦现在当皇帝了，他当皇帝，他就希望底下大臣们都忠于他。季布现在是因为忠于项羽而被追杀，你一定要杀季布，那你不等于提倡臣子可以不忠于自己的主人吗？这个不是刘邦所提倡的。刘邦做了皇帝以后，一定要提倡他手下的臣子对他忠诚。季布刚好是一个忠诚的榜样，这怎么能杀呢？所以这个话一讲，刘邦就明白了，杀季布不对。第2，项羽的部将能杀完吗？项羽手下那么多部将都逃了，你要都杀完是个什么结果？把人给逼反了。第3个，不能够为自己报私仇去追杀一个人刘邦听了这话以后，他明白了一个道理：没有胸怀的装着有胸怀，没有度量的装着有度量。为什么？为自己的形象化妆是吧？刘邦
50多岁当了皇帝，他总得给自己打扮打扮。他原来是一介布衣啊，那一身的毛病。你现在当皇上了，你还要保持你那个平民本色，这样人家一看就不像是一个真龙天子了。所以怎么地也得装一装。所以人家朱家的话是为刘邦的形象考虑的，刘邦当然听了，但刘邦也愿意化妆整整容，是吧？这样人家看起来光鲜一点。所以这话听得进去。最后一点，不能逼人太深。伍子胥鞭笞楚平王这个事儿，古人都知道。你把季布逼急了，跑到匈奴，跑到南越，对刘邦都不利。所以这4点都说到点子上，刘邦当然就听了。刘邦一听就收回成命，免了季布的死罪了，这就很简单了。第二个，关于季布，我们应当怎么看？季布确实是一个有才之人，啊，他后来在西汉中央政府做到中郎将的职务。他最光鲜的一件事就是阻止吕后对匈奴用兵。我们在吕后系列中间讲过这个事儿，也就是吕后执政期间，匈奴的单于曾经给吕后写了封信，这个信写的不好，这个信呢带有很强烈的性骚扰的这个味道，所以吕后看了以后呢就非常恼，要打匈奴。刚好呢，吕后的妹夫这个时候呢是大将军，叫范哙。范哙的有口出狂言，说了2句话：臣愿得10万众，横行匈奴中。说我愿意得10万人，我能横行匈奴。底下的那些将军们呢，都看着吕后的脸色说话，都主张打。这个时候只有季布站出来说：哙可斩也，范哙这个人要杀。当年汉高帝带了40万大军被困在平城，现在我们呢有什么力量给匈奴去打？国家的创伤还没有抑制，所以当时整个这个朝堂之上都被季布的话震惊了，都觉得季布这下闯下大祸了。但是吕后很冷静，吕后听了以后不吭了，宣布退朝，从此以后再不提打匈奴的事儿。季布后来确实是为汉朝立了大功了。这个人，据《史记》的《季布列传》来记载的话，当时的人们都赞成季布这个做法，认为季布能够摧刚为柔。他是作为一个将军，能够打扮成一个奴隶，再卖掉，然后得以保全性命，为国家效力，还是赞成的。丁公是季布的亲舅舅，也是项羽手下的大将。这个人给刘邦有什么仇呢？这个人是在彭城大战之中，刘邦不是逃吗？车上拉着2个人，一个是他儿子，一个是他女儿逃，后面追杀他的人就是丁公，一直在追杀刘邦，最后追上去了。刘邦眼看是逃不脱了，刘邦就因为一句话得救了。这个刘邦说了个什么？刘邦说2个好汉非要这样互相不放过吗？丁公听了这个话，放了刘邦一马。这样刘邦、他的儿子汉惠帝刘盈，还有他的女儿鲁元公主3个人得救。所以项羽死了以后，项羽手下所有的将领都是地上地下转入地下了，只有这个丁公不但不转入地下，他反而挺着胸脯跑到洛阳去找刘邦了。当然我们可以理解丁公为什么赶去找刘邦，他救过刘邦一家3口人的命。刘邦他儿子女儿都是丁公放的，丁公想，我救了你刘邦一家3口的命，我怎么地也是你们家的大恩人呐。项羽死了，你怎么地你也得给我个官做做吧。结果一见刘邦，
刘邦就指着丁公说了一番话，说丁公为项王臣不忠，使项王失天下者，乃丁公也。遂斩丁公，把丁公给杀了。杀了以后，刘邦还说了一句话：使后世为人臣者，无效丁公。后来做臣子的，不要去效仿丁公。每个做臣子的都要忠于自己的主人，不能学习丁公，背叛自己的主人。丁公被杀了。这个丁公给季布两个人，他是一个是亲舅舅，一个是亲外甥。他两个人，一个是刘邦的仇人，一个是刘邦的恩人。仇人还下了个必杀令，最后被赦免了。恩人没有下必杀令，最后被杀了。所以他两个的人生对比太鲜明了。我们这一集的名字叫《冰火人生》，就是写两个人的命运，一个像冰，一个像火，完全相反。丁公是恩人被杀，季布是仇人被免。当然季布被免我们讲过了，是因为朱家相救。丁公被杀，为什么？丁公为什么被杀？当然按刘邦的话，丁公被杀因为他不忠于自己的主人，所以要杀他。这个理由说得通吗？我们讲丁公的时候，我们常常一定会想到另一个人，那个人就是鸿门宴中间曾经救过刘邦的项伯。如果说丁公不忠于自己的主人项羽，被杀了，那么项伯呢？项伯是多次救刘邦啊，鸿门宴前，鸿门宴中，他还替刘邦求情，多分了一个汉中郡。最后在刘邦的父亲即将被烹的时候，他又劝项羽，又救了刘邦的父亲。你说呢？项伯岂不是也是为人臣者不忠吗？为什么他最后项羽一死，他被封侯，而且赐姓刘？丁公也是恩人，也没有封侯，也没有赐姓，杀了。所以我认为刘邦说为人臣者无效丁公，这句话是对的。但是要是我们认为刘邦说丁公不忠于自己的主人，使项羽失败的是丁公，所以要杀他，这个话不可信。所以书上有些话我们不能全信，我觉得这个话不可信。不可信的原因就是拿项伯对比一下，你就明白，两个同样不忠于项羽的人，一个被杀，一个封侯，这怎么能说得通呢？所以杀丁公另有其因。当然这个原因司马迁没写。那么我读《史记》的时候呢，我觉得是不是有这么一层意思在里边？这个项伯给丁公两个人都救过刘邦，但是两个人救刘邦这个情况不一样。这个项伯比较糊涂，经过张良一引荐，特别是刘邦的那一通忽悠，他马上两个人结为儿女亲家，他就没有为难刘邦，马上帮助刘邦出主意，说旦日不可不早自来见献。当天晚上就回去对项羽说，今人有大功，杀之不义也。第二天项庄拔剑起舞，项伯以拔剑起舞，长一身，亦必沛公，庄不得及。所以这个项伯帮刘邦啊，没有让刘邦很难堪，他是
在刘邦不失体面的情况下，帮了刘邦渡过难关了。丁公怎么样啊？丁公追着刘邦十分难堪。你看，丁公追刘邦，追着刘邦没有办法，一脚把自己的儿子女儿踹下车去。刘邦这个人当然也是要，他作为一个领导人，他也要注意自己的形象的啊。他叫丁公追的，不得不露出原形来。他光踹他儿女踹了十几次。后来他要拔出剑杀那个赶车的滕公，因为滕公老停车去救他的儿女。说刘邦是极其难堪。在那种情况下，丁公最后算是发了慈悲，放了他一马。但是在这之前，给刘邦搞得极其难堪。应当说，在丁公放刘邦的时候，其实刘邦对丁公那个恨已经恨到肺里头了，恨到骨子里头去了。你放了我，我感谢你，但是你前面做的这些太让我难堪了，让我出尽了丑，丢尽了人。这事儿总会传出来吧？虽然没有别的人，刘邦不断的踹他的儿女，如果传不出来，司马迁怎么能知道把它写上去啊？肯定传的是沸沸扬扬。那刘邦为此丢了大人呐。所以刘邦对丁公的态度是个什么态度呢？丁公应当知道，当刘邦下通缉令通缉他的外甥季布的时候，没有通缉他，他就应当知道感恩了。刘邦不杀你，你就隐姓埋名活下来得了，你还要跑到朝堂上去再去要点什么，多了。所以刘邦不能放过他，借口不忠杀了。这就是刘邦杀丁公的原因。有没有道理啊？我不知道。这事儿按说真正知道刘邦为什么杀丁公的，就刘邦自己知道啊。我们讲的都是推测。钟离昧也是项羽手下的一员大将。钟离昧在项羽阵营中间的地位和权力远在季布之上。史记中间看到有一段记载，讲过一段话，就是陈平实行反间计之前给刘邦讲了一番话。陈平说，项羽手下最信任的是4个人，第一个亚父，就是范增；第2个钟离昧；第3个是韩信，后来杀了龙驹；第4个是周殷，是这4个人。范增是第1个，钟离昧排第2。所以实行反间计的时候，第1个被反间计打中的就是钟离昧。陈平到处散布这个谣言呐，说钟离昧立了很多功，项羽没有封他，所以钟离昧现在想给汉王勾结，灭了项羽，然后去分项羽的地。项羽中计了，不信任钟离昧。从陈平的反间计第1个打击的对象是钟离昧来看，钟离昧在项羽手下是对刘邦威胁最大的军事将领，所以陈平第1个要打击他。果然项羽上当了。后来在汉4年，彭越南下，占了内黄等17座城，断了项羽的粮道的时候，项羽要回兵去打通他的粮道。临走之前，项羽把守卫广武军营的这个任务交给了一个人。这个交给的这个人非常重要，他没有交给钟离昧，交给谁了？交给了另外一个人，叫曹纠。曹纠这个人，为什么项羽在关键时刻敢用他呢？因为这个人曾经在秦朝的时候救过项梁的命。
所以他很信任他，把这个任务交给他。但是曹纠这个人有2点：第一，没有军事才能；第二，情商太低，不能控制自己的情绪，智商不高，情商又低。项羽偏偏把守大营的任务交给他，而且走之前，项羽不放心，千叮咛万嘱咐说：“你什么任务都没有，你就记住一条，别出去打仗，给我守15天，15天我一定回来。”项羽走了，钟离昧没有接受这个任务，他不受信任呢。钟离昧带了少部分军队在协助曹纠。项羽一走，刘邦就派人去骂阵，骂了前几天，这个曹纠还忍得住，骂到第5天、第6天，曹纠忍不住了，最后就违背项羽的命令，带领军队从广武大营出来，渡过泗水，想和刘邦决战。结果叫刘邦在渡河中拦腰截断，曹纠兵败自杀，广武失守。项羽在广武大营中的辎重全部损失，这一仗损失，项羽损失太大了。项羽在粮道打通以后，听到这个消息，赶快带兵回来，想解这个围。结果到了广武以后，大营已经丢了。这个时候，刘邦的军队都在围攻一个楚将，这一个楚将带领少数军队在坚守。这个人就是钟离昧。钟离是福姓，昧是他的名字。你从这件事可以看出来，第一，钟离昧忠诚，他没有投降；第二，钟离昧骁勇善战，他能打。主力被打垮了，他带领偏师，他一个人在那坚守。但是项羽的错误就是没有用钟离昧，用了曹纠，结果导致整个广武全部丢失。当然项羽回来，刘邦的军队马上就四散而逃，钟离昧也解围了。那么项羽在自杀以后，钟离昧就潜逃了。钟离昧逃到哪儿去了？我们知道季布是逃到一个周姓人家藏起来了，丁公是没有逃，直接去见刘邦了。那钟离昧找到哪儿去了？钟离昧去找韩信了。韩信这个时候是楚王，钟离昧年轻的时候跟韩信是好朋友，两个人都是著名的军事家，好朋友。虽然两个人在敌对阵营，钟离昧找到韩信，韩信把他收下来了。但是有人惦记着钟离昧，惦记钟离昧的人就是汉高祖刘邦。刘邦没有忘记钟离昧啊，钟离昧太能打了，所以当项羽自杀以后，刘邦就点名追杀钟离昧。刘邦查了半天，最后查出来说钟离昧在楚地，所以刘邦就给楚王韩信下了个诏书，捉拿钟离昧。韩信呢就把这个诏书压下来了。但是不久就出了个事儿，因为出事儿有人告韩信谋反，这个以后我们会讲到。所以刘邦就借口游云梦，要在陈地大会天下诸侯。这个离韩信的楚地非常近，就在楚地的西边，所以韩信当时非常犹豫，去吧他害怕，不去吧觉得不合适。为什么害怕呢？因为韩信已经吃过2次亏了。第一次他灭了赵国，早上没起床，刘邦带着一个随从滕公到韩信的兵营中，把大印一夺，把韩信的20万军全夺了。第二次是灭了项羽之后，刘邦回到定陶，直接奔到韩信的大营，把30万齐军的军权给夺了。2次夺他军权，一个是20万赵军，一个是30万
齐军，已经吃过2次亏了。现在刘邦到那儿去游玩，招他去见，他害怕，但是他也想不出更好的办法。这时有人给他献了个计，杀了钟离昧，带着钟离昧的头去见刘邦。刘邦一定会高兴，你可以免除灾难。韩信竟然采纳了这件事情，我们将来再分析啊，在这一集中间我们来不及分析它。韩信听了听了这个话，就直接找钟离昧谈。钟离昧被迫自杀，这就是钟离昧之死。这一集中间我们讲到了3个项羽的部将被刘邦追杀，因为他这一年打仗一直很不顺，是被人家打得狼狈不堪的，所以他最后他要出气。所以刘邦对不是他这个集团的人可以说是毫不手软。那么刘邦对自己本集团的人会怎么样呢？会不会好一点呢？请看下集一升一降。谢谢大家。刘邦称帝之后，自己的阵营在3个月之内就接连出现了2次重大的人事调整，一人由侯升为王，一人由王降为侯。这一升一降标志着刘邦用人策略的一次重大转型。那么这个重大转型是什么呢？刘邦究竟想把新建立的汉朝带向哪里？敬请关注系列节目《大风歌》第20集，一升一降。